树应心。黄昏冰雪风开雨，烦恼红晒海南岛。厝内散三顿歹道，世界地白要如何？受红晒转来照顾，又被分落岛。希望天甲阮保护，真等台湾岛。哎呀，内地经过偌济炮火，也已经平定。台湾受到中原的欺压，犹原无了时。阮受压迫，阿去被海南岛的红晒，毋知何时才会归来。厝内才散，三顿为难，细食细汉，无人讨趁。家庭不得不起，叫阮三人倒位有钱好买米。哎呀，天啊！明明叫阮母囝换我来无事。自昏天地无公道，自读黑暗阮前途。望红晒转来保护，无义转来无头路。加一人互阮照顾，目屎哪落雨？甘愿行来去打拼，明明阮的命。一日等过一日，一月等过一月，希望红晒转来指引。上在入门一看，亲像去食。后来听伊讲起海南岛的情形，出也经过真济苦情。虽然看伊每日走出头路要去打拼，毋过今日的世情，并无亲家牵来牵绳，又无运动会好用，头路哪会有安尼快成？拜呀，恨天无白食，恨地无零舍。明明是顺风爷叫阮行，今日为安为囝，是正经甘愿来去酒馆做事营生。红顶册顶照酒听，地装笑容则歹听。啤酒味心头又惊，环境支配逼阮行。五不中无顾名声，心肝不时疼。必就是为安为囝，才着遮歹命。